朋友们，你是不是经常会感到焦虑或无由来的负面情绪呢？你真的每次都能面对他们并真正的处理好他们吗？我们不妨来看看平时的自己，别人的一句无心之语，可能就会让我们陷入到不快和不安。在开车的时候，可能一辆车突然并道插到了我们的前面，这就足以让我们失去常态，破口大骂。我们甚至还会因为别人的成功而莫名其妙地陷入到低落和消沉。我们还会在每次失去自我控制以后，都开始深深地责备自己，然后再进入到另外一个恶性的循环里。其实导致以上这些情况的发生呢，皆是因为我们头脑里面的念头，准确的来说，是因为我们正在将自己越来越多的生活控制权呢，交给了一种自动化的反应，或者说交给了一种自动导航的状态。我们把这些针对我们和世界的想法误认为了是绝对的事实。说直白点，就是我们瞬间就认同了这些想法，瞬间就成为了这些想法。那么随之而来的最直接的结果就是我们会陷入到情绪里，然后呢，情绪在推动着我们产生行动。很显然，这些行动呢，就都是在造业，都是在妄为，一定会给我们带来不好的因果。而这种自动的导航状态，也就是自动化反应的习惯，会时刻触发我们的想法，而这些想法又会触发其他的想法，再引发连锁的反应，再导致更多习惯性的想法出现。然后这些消极的想法和它们所产生的情绪就会像滚雪球一样，迅速的放大。当我们意识到的时候，往往就已经被情绪完全控制了。这就是让我们不断地陷入到痛苦的运作机制。之前我们在讲内观时呢，已经详细的讲解和练习了在面对情绪这个已经既定的结果时，我们具体要如何做。那么与此同时呢，我们还要在平时的实修中，来通过对头脑主动的去进行观察，通过观察头脑中念头的来往和变化，来练习我们对头脑无意识部分的关注和觉知，来练习把想法当作想法而并非客观事实，并非我们自己。这会帮助我们逐渐的去削弱那个随时就会控制我们的自动化模式，让我们能对头脑中无意识想法的产生呢，时刻都保持着警觉和觉知，来帮助我们和头脑保持一个安全的距离。记住，想法永远都是想法，他们永远都是我们的仆人，无论他们如何的高声叫喊，他们都不可能成为我们的主人。我们永远都不应该对他们俯首帖耳。好，接下来呢，我就带着大家一起来练习如何把注意力投向时刻都在思绪纷飞、杂念丛生、一刻也不得安宁的头脑。我们要通过这个观念头的练习，去深刻的体验和感受到我并不是我的头脑。我们要通过这些内观的练习呢，来让我们的意识获得觉醒和临在。好，在开始观念头的练习之前，我还需要强调一点，我们首先要知道并且承认一个事实，那就是不论是平时的胡思乱想、思绪游荡，还是自我评判等等，这些都不是错误，它们只不过是我们大脑的正常活动而已。大脑本来就是这个样子的，只是我们自己没办法对当下我们在头脑中真实的发生提起觉知，并且在实修的道路上，我们还要尝试将头脑中的起心动念去当成是我们修行的机遇，把这些头脑中的想法呢，当作是我们实修训练的一个出色的盟友，而不是像一直以来的那样，把他们当作是自己的敌人。只有当我们以这种接纳和积极的心态去面对头脑时，我们才能在实修练习中更好地培养出止定静，更好地观自在。另外，对于念头的认识呢，我们还要知道一点，我们的念头呢，可以被比喻为一台被放在后台的收音机。
我们可以去收听甚至观察它，但是没必要一定要详细的弄清楚我们收听到的内容。就像是我们拿着望远镜去看远处行驶过的列车一样，我们的目的呢，并非是要把每一节车厢都看得清清楚楚，而是要安静地看着它们驶过。记住，当我们在练习观念头的时候，我们并不是为了去清理掉头脑中的念头，而是在练习观的力量，在练习出离心，在练习念起极觉的能力。我们并不是要去断一切的念，要知道任何人都无法阻止头脑里有什么样的想法出现，就像无法阻止天气的变化一样。但是我们能改变的呢，是我们和这些念头之间的关系。当我们观的力量越来越强大，我们的觉知力越来越强大，这样就越能带领我们离开五蕴的拉扯，跳出业力的纠缠。另外还有一些人呢，他们不敢去观察自己的想法，总会觉得自己有一些想法很可怕，甚至很可耻，他们无法接受自己会有这样的想法。记住，这些你给想法贴的各种各样的标签呢，其实都是你在内观头脑念头时的阻碍。我们一定要在内观头脑的实修练习中呢，保持绝对的坦诚和开放。如果你想要把某些念头隔绝在你的观察之外，那么一定就会适得其反。你越努力地把想法关在门外，这个想法就越容易控制你。对那些你想甩又甩不掉的想法呢，最好的方法就是退一步，跟它保持一定的距离，然后静静地观察它，静观其变。如果你这么做的话，你就会发现这些念头和想法呢，就会默默地自行离开。好，接下来呢，我们就来一起进入到观念头的实修练习。首先，找到一个安静不被打扰的地方，以一个你舒服的姿势盘腿坐下来，或者在一张有靠背的椅子上坐直，然后轻轻地闭上眼。好，现在呢，我们先来进行几次顺腹式呼吸。吸气，腹部鼓起，注意力下沉。呼气，腹部向内收缩，注意力上升。吸气，呼气。好，现在请跟随我的指引，从你的内在调动起你的注意力，慢慢地将你的注意力放在你的头脑上，去看见，去观你头脑所产生的念头。可能现在你并没有任何的念头产生，没有关系，请你继续地把注意力全部放在你的头脑上，安静地等待念头的出现。如果你现在觉得自己好像并没有什么念头，请注意，这个好像并没有什么念头，正是一个念头。同样的，把你的注意力放上去，去留意到它的出现。如果你觉得自己怎么也关不到念头，又或者你终于关到了念头，请注意这个怎么也关不到或者终于关到了念头，它们也都是你的念头。请看见这些念头，把注意力轻轻地放上去。如果此时你发现在你的头脑中升起了某个念头，请把你的注意力轻轻地放在这个念头上。无论这个念头是一句话还是一个画面，都不要去分析、思考和评判它，只是把注意力轻轻地放在它上面，只是去留意到它的出现。如果念头是在你的头脑中依次缓慢地出现，那么请让你的注意力跟随着你每一个念头，去观你的每一个念头。好，你做得很好。如果你发现此时自己的头脑正在杂念纷飞，
一个念头飞快地接着另一个念头，那么请把你全部的注意力都拉回来，然后把你所有的注意力都放在你的第一个念头上。如果你已经无法再找到第一个念头，没有关系，请让自己放松下来，再次的深呼吸，然后重新开始，把你的注意力放在你的头脑上。好，你做得很好。如果现在你发现，在你头脑里的念头已经清空了，并没有任何的念头，没有关系，请继续安静地把所有的注意力轻轻地放在你的头脑上，安静地等待下一个念头的出现。如果你关到了一个念头，无论它是一句话还是一个画面，都不要去解读它，因为这些都是新的念头，你只是安静地把注意力放在念头上，只是去看见，去留意到你的念头就好。好，你做得很好。随着我们的观越来越有力量，我们会发现，念头开始逐渐变得慢了下来。随着我们不断地把注意力放在念头上，我们会发现，念头就像失去了前进的动力，变得不再活跃，一头扎进沙地中，不再动弹，并且也不再产生新的念头。然后这些念头开始逐渐地消失不见。好，请继续把你所有的注意力都放在你的头脑上，全然地观察你的头脑。你会发现，很长的时间都没有再出现任何的念头。好，现在我们来做几个深呼吸。吸气，呼气，吸气，呼气。接下来，我们就要一起来走出这个练习了。现在，请随着我的声音一起倒数：5、4、3、2、1。好，睁开你的眼睛。观念头的练习到此呢就结束了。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刚才的练习当中体会到了那种我们在练习的观的力量呢？有没有体会到一种在头脑之外观察头脑的全新的视角呢？有没有在练习中感受到我并不是我的头脑，这样的一种全然的临在感？另外呢，需要注意的一点是，如果你在练习中依然会感受到身体的紧绷和不适，那么很有可能你并没有能够做到全然的跳出头脑，在头脑之外去观察头脑，你还是在练习中让头脑的控制力参与了进来，这很可能说明你观的力量还不够，以至于你没有能注意到头脑的很多念头，所以你的头脑才会不知不觉地参与到练习中来。但是没有关系，随着我们反复的不断的练习，我相信你一定会渐入佳境的。还有，不知道你在练习中有没有感受到，我们头脑的念头有着非常强大的力量，往往会在我们还没有意识到之前，就可以一把将我们提起来扔了出去，就好像是自己正坐在一条小溪或者小河边，将你头脑的思绪当成漂浮在水面上的树叶缓缓地流走。可是过了一会儿呢，你会突然发现自己莫名其妙地离开了座位，就像梦游一般地来到了水流的中央，然后你就醒悟过来了，发现自己是再次地卷入到了头脑思维的潮流之中。但是一定要记住，每一次的醒悟都不应该感到懊恼，正相反，它都是值得庆祝的。紧接着呢，你只需要坦白地承认自己的注意力刚才又被念头带走了，发生了意识的游离。那么接下来，
就请你温和地再将自己重新拉回到念头溪流的岸边就好，再次地把注意力投放到你的头脑上，重新开始练习就好。要知道，尽管经验再丰富的修行人呢，他也会有一时游离的时候，但是他们真正的厉害和高明之处，就在于他们更加善于重新投入到训练之中。另外，除了我刚才带着大家进行的这个观念头的训练之外呢，我们还可以在平时去尝试自己进行下面的这个简单而有趣的观念头、观头脑的训练。你只需要花费大概1分钟左右的时间就好。你要做的就是去训练自己如何去允许自己思考，也就是练习让思考变得被允许，变得有意识。你可以先跟自己说好，比如我现在允许自己开始幻想未来或者回忆过去，但是我只能允许1分钟的时间，1分钟到了我就要结束。那么接下来呢，你就可以开始尽情地去幻想或者回忆吧，去幻想最令你愉悦兴奋的未来，或者去回忆最美好的过去。但是请记着，一定要开始倒计时，并且在倒计时结束之后，你就要立刻停止。别小看这个小小的训练，它就是在帮助你要习惯去做头脑的主人，而不是被头脑无意识的支配。明白了吗？好了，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希望能对你有所触动和启发。我们下期再见。